分享了很多的一个见证嘛，然后也看了很多图片，对，然后顺便广告一下，因为如果有加入那个 Sierra 的那个 Facebook 的粉丝团的话，那我们现在有发起一个活动，那个活动就是我们会收集各式各样的见证，对，然后把它组成一个资料库。那这个资料库呢，未来就可以方便各位那个会员使用。然后不管是在你的业绩上面成长，或者是你自己实际上面要运用它的话，是可以方便各位去使用的。所以欢迎大家尽可能的来一起参与这个活动。然后我们整理之后呢，会发给大家的。对，然后在今天那个说明会开始之前呢，我收到一个消息，有一位会员朋友想要上来分享一下，就是他在使用这个 Sierra 神奇晶片的一个见证啊。对，然后这位是苏慧姐，是苏慧姐。OK， 那我们用掌声欢迎苏慧姐为我们分享。OK 吗？没有放片了。不是要让大家看美女，是要看这条项链，桃红色的，跟你老母人的，对。然后鼻子贴了一个什么？能量，那个能量跟过敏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一张是我去日月潭玩的，那一天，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是素慧，那我是从6月8号入会。那我先，所以你可以在这里，我得对，要不然会找不到，对，让大家看到你。然后呢，就是让我认识协老的贵人呢是王永仁先生。对，那第一天我接触这个东西，会让我接受它，其实就是说真的，刚开始要让我接受，真的很困难，很勉强，因为对我来讲，这个东西很不起眼，像个小贴纸片一样。我们现在还比较厚，刚开始那时候认识它是透明的。他跟我说那个东西很好用、有效，我根本觉得说那可以，那是骗小孩的。在掉在地上，我根本不会去捡。但是现在掉在地上，我看到我会去捡，因为我觉得它真的很神奇。那我会接触它，就是这只手，因为我的左边一直就是有那个静脉瘤的问题，已经很多年，就是从生第一胎开始，我的静脉瘤就开始有，那第2胎、第3胎，所以生了3胎就越来越严重。所以我的问题都是在左半边，我的手痛也是左半边，然后头痛、偏头痛也是左半边。那这只手就是常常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，就是说一个姿势或者是一个什么状态，就是常常会莫名其妙会疼痛的感觉。那一次就是差不多是5月20几号那天，就突然可能是因为有运动的关系去影响到它还是怎么样，就突然痛到我是完全没有办法自己穿衣服。然后甚至上厕所都有困难，我都要让我女儿帮我，就是说脱裤子都没有办法做，是痛到那种地步。那如果是以前的话，我就是药房不是那种什么擦面那个东西，我擦一擦，我觉得我可以出来。可是这一次很奇怪，我竟然擦了那东西，我不行。那正想说要去给医生看，可是我跟你讲，每次去看医生，他唯一给我的针就是针灸，要不然就是那个什么红外线照的。可是我非常怕针灸，真的很痛，非常怕。每次去我都要有很大的那个压力，都要鼓足很大的勇气我才敢去。所以正想要去的那一刹那一天，就是永明就拿了协老的东西给我女儿，但是我女儿回来她并没有说，她就因为她也觉得那个不是很可能的东西，她就把它丢在那个书桌旁边。那我真的是痛到她就突然想到有这样一个东西，她就说：“妈妈，永明有给我那个疼痛的东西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”那能到那个时候的时候，你就会想死马当活马医，你就觉得用看吧。结果他拿来给我，他那个就是疼痛贴，只有疼痛贴，因为我那时候不知道那个是什么，他只说你跟他说是疼痛贴，然后他拿来就，反正我那时候也不知道，就觉得说痛哪里，没想到是做对了，我就觉得哪里痛我就贴哪里，就刚刚那个林老师讲的阿斯法是不是？阿斯血法，我就贴了，那贴一片下去，当下。差不多过了1星期，我贴下去，我第一个感觉是什么？我觉得热热的，然后麻麻的，然后呢，我就觉得，哎呦，好像有一点那种感觉哦，热热麻麻的，就觉得就开始觉得这东西好像有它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差不多过了20分钟以后，我就觉得我的疼痛舒缓，那种舒缓要是舒缓了差不多20%，可
可是你对我痛到那种觉得28，我觉得对我来讲就觉得，哎，我就很开心了。我28就没有那么痛，因为手可以动，不然手是没有办法动。然后过了差不多1小时，我觉得是60%，我就有信心，我就打电话给永明，我说永明，我的手很痛，我贴了你那个东西，我说有效，他说都有效，我就说他说几趴，我说感觉好了60%。他就跟我说你是贴什么？我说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我说是圆圆的。那他就很紧张，说圆圆的到底是能量还是什么？因为他也忘记是给我你们什么，所以他马上就冲到我家来。冲到我家来以后，他就又给了我那个能量，就是椭圆的。因为我跟他讲说，他说我只好60%，他说好，我这个东西让你下去，让你100%。其实那时候我其实有点想说，这么臭屁，100%，其实不是很相信的，但是。我就是贴了吧，就贴了。结果他就跟我讲，你回家啊，他就回家就跟我讲，晚上洗澡的时候你不要拿掉啊，说隔天早上，他说包准你一定好的。那一天晚上我想说，是吗？话这样讲的这么大，然后我就去睡觉，早上起来，我跟你讲，我马上扣掉压力，我真的好了。所以呢，我就是那一刻开始，我就相信这个东西，说真的是人类的福音，因为我就觉得说，哇，这个东西我要来好好的来探讨这样子。那就是因为这样，6月8我就正式入会了，就是因为这只手，对，所以痛的也真是时候了。然后呢，就入会了以后呢，第一个接受的，再来就是我老公。其实我老公对我来讲是蛮头痛的，因为他糖尿病，然后肝脏呢常常的肝指数都很高，那都是200-300。那这200-300当下，这已经哇10几年印象，你知道肝是没有药可以吃的。每次去看医生，医生给他是什么？保肝丸，就是只给保肝丸，那是定期这样检查。那这当中，我有给他吃了一个保养品，就是灵芝。当他吃了灵芝以后，真的有效，他的肝指数呢就降到100多，可是医生还是告诉他100多还是高。可是对我来讲，我已经觉得很安慰了，因为以前他一直是200-300。那再来就是血糖的问题，有新朋友。再来就是血糖的问题，因为他血糖也是10几年了，可是你们知道吗？他竟然可以不量血糖，也可以不打胰岛素，就这样子，能够办好吗？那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他有一个很特别的体质，就是说他打胰岛素会过敏。他会过敏呢，这对医生来讲，医生也很头痛。他说是好几万个人才会这样，但是就不晓得说为什么刚好对我老公很好。所以说这几年他这样的问题，他就是那种感觉就是办红毛，他觉得说反正医生很明准。可是到今年，也就是说我在接触血卵的前1个月，他开始觉得人很不舒服，整个人是暴瘦的，就1个月里面瘦了30公斤。像一表会看到，一表说哎，我觉得那3大，他已经觉得不舒服了，所以他才觉得他自己偷偷去看医生，我都不知道。一看医生，一检查，回来哦，整个脸跟他都就跟我讲说，老婆，我血糖很高。我说我知道很高，但是你也一直不肯面对。我说，他就说400多，他说医生跟他讲说，哦，你竟然能不打胰岛素？他说这个会昏迷，你怎么？他说这是很危险的事情。那医生还是开胰岛素给他，他回来没办法就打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很可怜，打了还是过。黑灰香菇那种，我跟他踢进来，好像蚊子咬这样，他整个晚上根本没办法睡，他很痛苦。然后就跟我讲说，所以对他来讲，他真的很失望，他不知道怎么办。那这时候刚好我已经接触血了，那就是有一次，我是开始跟他说，叫他试试这个东西，他看我这样带，他嗤之以鼻，他说那可以，多少钱安尼就会好。他说你不要中毒了，妈妈，我说我中毒。我说好，因为他不肯嘛，因为你从大男人呢，你总不能逼他，然后他不肯，我也没办法。所以有一次来这边说明会，我就跟林老师就商讨到这样一个问题，我说林老师怎么办？我老公竟然打胰岛素会过敏，可是要不打不行，他400多，人已经狂瘦了30公斤，就这样下去不行。他就跟我说，你老公会这样的原因是因为他身体太虚寒。我说我也觉得，我说他很瘦我们把他不用造成。他本来就瘦，再狂瘦30公斤哦，我看着都心疼。那你老师就跟我讲说，你回去
你先给他任督二脉，先给他封起来。那我那时候根本不知道什么叫任督二脉，因为说真的，血压对我们来讲，刚接触的，我们不是说真的不要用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它很好，就不知道怎么用。所以呢，很好，就是说林老师后来有这样子来跟我们这样上课，我觉得真的是很感恩。他就告诉我说，大椎，然后还有肚脐下，还有这边腰这样子，叫做任督二脉。他说叫你先这样跟到旁边，还有他说四肢一定要把它靠起来。靠起来。我回去就跟我老公说，你知道我老公反应是什么吗？啊，你叫我四肢要靠的，我怎么你还人讲？然后他就不肯，那不肯我就说那没关系，那我们就贴。我说试试看嘛，我就一直跟他掰了，因为我不知道，我说您这些教授是医学界很当然，我就跟他讲，就说就一定要让他有信心嘛。我说人家他很厉害，他是医学界的哦，那个他的一个专家专业，他很懂的，你就听他一下。我说试一下会怎样？我说你就试试看嘛。我说只是贴又不是叫你吃药，我说又不要你吃。所以他那天呢，就终于答应，勉强答应就贴了任督，就这样子。然后手环就他只答应要戴一个，他只戴一个手环，就这样子3天。那3天呢，他现在医生规定他每天要量血糖嘛。那他最好玩就是说，医生要他打胰岛素的时候，就说他打下去胰岛素，虽然除了会过敏以外，他的血糖竟然都没降，就表示说他胰岛素完全是没有吸收。所以，那您就假设说，如果说你试试看，他让他能量起来以后，也许他胰岛素就可以吸收，也许他的量就不用打那么高，因为他你医生叫他打16，结果呢，因为不行，一直增加到20，到20的时候还不行，医生说不行，你20你不能再增加，我就说那他就不敢增加，可是他的那个血糖值还是高，所以这个要下去3天的时候，他量了以后，他就开始觉得，一波，还是有过敏，但是没有那么严重。就是稍微就是看到他手跟脚没有全身，他在跟他讲，老婆，我好像过敏现象没那么严重。这时候他开始有信心，我也开始有信心。哇，那你是不是要考虑2只脚，4只脚都戴？那这时候他说好，我戴2只脚，但是手我只愿意戴，对，还是3个而已，就这样子戴下去了以后，然后呢，隔天量血糖。知道吗？从来没有这么漂亮的，饭前104。哦，他之前都还饭前16多，然后呢，完全不过敏的，他的那个胰岛素可以吸收的。这对我们来讲是欢呼的，超开心的。然后他开始就信心又来，然后信心来了，我就说，要不要再试试？他说不要，太丑了，还是不肯戴，然后不肯戴，然后。过了1个月，这个月我们什么都没做嘛，就是带这个，然后再来零食他是照常吃，照样吃，所以他之前去检查，医生不是说他的肝指数是100多嘛，就跟他说你是还是高的，那我们都知道一直都是这样子，然后呢1个月以后，医生跟他安排1个月，他再去检查，就到那边检查出来，医生说哇你肝指数是正常的，你到底是做了什么？他们说他说我肝指数是很正常的，我说。他说我做了什么？我说你做了什么？就是这样，就是血压跟灵芝这样子而已。灵芝以前是，我不是跟你讲嘛，还没带血压在他只能降到100多，没有办法再进步。但是血压一下去，他整个那个就像林老师讲的，他能量起来，他那个吃的东西营养素他可以吸收的，所以他的肝指数也正常。真的，你们怕不怕？没办法完成，所以我老公现在就可以安心的打胰岛素，他就可以完全控制他的血糖。然后呢，这1个月他竟然胖了3公斤。哦。这是我最开心的事情，他一直以来就是想胖不起来，结果呢，我扣点都散那种感觉，你想想他那种心情，所以他变成说心情都不是很好。可是血老带上去，他发现也可能是因为这样子，他心情变得很好。然后这次我们去玩。以前呢，如果是以前的话，那他开车，他是一边开车一边睡觉，都打瞌睡。这次带我们去的话，他沿路都没有打瞌睡。然后呢，我们这次是去宜兰嘛，宜兰呢走那个松萝步道，你们知道有没有人走过松萝步道？他一趟去好像是要1小时到2小时，结果我们到那边的时候是已经中午，非常热，这2天今年夏天中午是37度。
走1小时，我跟小孩子都快中暑，就跟他说我不想走，我说你回去开车回来载我。可是你想想，他回去他要走1小时，我在想，对我怎么这么狠心叫我老公再走1小时？可是不走不行啊，因为我们走不下去了。我老公就说没关系，他要走。我说好，那你走，那你慢慢走，我们就在那边等你。那我们这边等的当下，我们想说也很热啊，所以刚好旁边有个溪水，小朋友就在那边玩溪水。那我想说，我老公走回去应该也要1小时嘛，所以我们玩的，怎么玩了20分钟，我老公来了。我现在我说你又飞啦，他说没有啊，他说他用走的，我说你怎么走？他说我不晓得，因为刚刚跟你们走，为了配合我们，所以他慢慢走。他说他回去，他说他觉得他脚步很轻，非常的轻，然后很轻松，他走20分钟把它走完，所以他觉得他体力怎么这次去玩，他让他感受到他整个体力全方位他都增强。所以回来前天跟我要的时候，他要带。永妮还说什么？我说永妮你快一点。我老公跟我说，为什么没有手环可以戴？他4肢戴起来，乖乖的。这就是他的一个见证。啊，我们很棒。你还有下一张？还有你知道你还有下一张吗？我要跟你讲说，我这一个，我到那边的时候，我开始过敏，我鼻水流得非常的严重。但是我那时候心里想，因为我们人还是回到以前的模式，我会想到，哎，我怎么没有带过敏的药？我真的忘记带过敏，但是我记得带喜乐，所以我就把喜乐那个过敏跟能量贴，我当场拿来贴，就像李老师讲的，跟他追抖他，马上鼻水就止了。哦，不然的话，你想想看，你要去玩，沿路一直没过敏，在流鼻水，哦，那很痛苦的。所以我就证件的这一个真的要加能量贴，效果超好的。我没有贴那么多，就这样子就够了。他比较雄笨，老师那个贴太多了，伤本。这样就有那个鼻水马上就止了。那我要讲这条项链，这是我的见证。我戴的这个项链呢。因为我之前我都有偏头痛的习惯，而且它痛的方式就是只要我要经期来之前我就开始痛，很痛，痛到都会想吐。那结果这个一戴下去，你想想看，这是2条连起来做起来的项链，它总共有4片在你脖子上面发生作用。我只挂个屁了，我跟你讲，整个能量是往头上冲的，所以呢，我连续痛了7天的头痛了7天，非常的痛，痛到想吐，痛到忧郁，痛到那个白血球都出血了。那当下我没有想到是血来的，我一想说完蛋，我是怎么的？我是不是要脑溢血干嘛？就跑去看医生，医生说一切都正常，没有什么。他只跟我讲说你是不是太累了？你要不要回去休息看看就没事了。那我回来想着是不是带这个项链的关系？他整个在做一个很完整的一个调整。他就是，然后呢，就是我4年前就是骑摩托车受伤的这一个痛点全部都掉出来，我就开始，我今天拔下来，因为以前我这个骨头没有办法去按，一按就痛，因为是旧伤，你也搞到后来搞不好，我也就放弃了。然后呢，这边也是，结果那个项链一戴下去哦，那个痛点都出来了。拿筷子觉得有点困难，就像我当初一样。我当初受伤的时候，我1个月我没有办法拿筷子吃饭，我是用左手吃饭。那结果那个项链一戴下去，其实你知道往后它只是隐藏而已，结果一戴下去整个出来，这个出来我贴了2天的疼痛跟能量，结果现在这个骨头压下去不会痛，它让它旧伤整个帮你完全的修复。哦，所以真的我很感恩，真的太感谢了。对。再来第3个见证的就是我妈妈，来快点来，这是我妈妈，你们看，可以有没有？好的，你看，变成关掉。你看，她这个膝盖嘛，她也是已经好多年，她每次只要一发作，她根本没办法走路，痛到，哦，这个灯好亮，痛到根本没办法走路。她的就是好像就是有膝盖关节的一个退化，然后还有就是她还加一好像就是尿酸比较高，跟她修发我痛的问题，对，所以呢，我去看她的时候就是这样子。那她跟我讲说，她已经1个礼拜都，她是住4楼，一共我都下楼，所以她说刚好隔壁的人是卖菜的，有卖菜有卖肉，所以她就打电话人家就帮她送菜，不然真的饿死没有人知道。对，所以呢，我回去然后第2张，那刚刚那是还没贴之前的，这个就是开始给她戴了啊，然后呢。
刚开始我跟他贴就是林老师教我的，膝盖这两边，然后后面是能量，结果我记错了，我是前面贴能量，可是也是有效。这是第10天，你看有效不？有效哈，这是第10天使用晶片的第10天有效。我妈妈就说卡袂痛，但是都老师要个无分情况费，这是第10天，就是第10天有效，消了，但是呢，这是第3张吗？对。啊，这个就是我昨天去帮他拍的，这是第18天。第18天，你看，它本来这边有一颗很大的，做大了，那可能就是痛风堆积的地方。伊甲我讲，这条消起来，啊，你看有没有？啊，这条有无？啊，这一颗，这条消起来。然后呢，你看膝盖这边皱褶都出来了，否则不然拢筋干筋嘛。然后呢，他跟我说，他现在可以上下楼梯，非常自如，可以自己要到哪就到哪里，18天而已。是不是很神奇？真的。对呀、哦，所以谢娜真的是很棒啊！这是我们以后就是我们那个最高科技的一个我说常说要感恩啊，研发这个谢娜这个团队，我们要感恩他。他这个发明就是对我们人类的一大福音，就是要告诉我们人类要戒掉吃药的习惯，因为我们常常就是像我以前偏头痛，我拿什么讲啊这个。那个其实是很伤肝的，像我妈妈这样讲，她很可能她10几年来，她都吃止痛药。我常常跟她说，妈，你莫吃那个对肾脏不好，那怎么办？我很痛痛起来完全不能走路，所以她那天拿给我看，整排都是止痛药。当然有这个东西，她说哇，那有这个东西，以后我止痛药不用吃了，所以她非常的开心。她就跟我讲说，这个真的是对人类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消息。然后所以她就跟我讲说。他完全好了后，他就要出来跟人家分享说这样一个好东西。他说很多的他周边的，因为他70几岁，他说很多欧巴桑这种问题很多。他说非常的多啊，他们每个人都是一样，都是吃止痛药，就是只有这个药可以吃，没有其他的药可以吃。所以我们未来的地球呢，它就是一个高科技的新纪元。这个东西其实发明就是要给我们高科技新纪元的人类使用。所以呢，我们这要感恩所有的一切。那非常谢谢今天大家听我这样的一点点的体证的一个分享。那希望大家能够以后呢，能够你把你自己使用过的喜悦老的体证，你们都能够带着你的爱跟热情呢，就这样子来台上呢分享给每一个人知道。因为喜悦老需要大家这样的一个体证，让喜悦老的效用能够100%的用在人类的身上。这是我相信是应该是研发协来团队的他们所希望看到的事情。谢谢各位。好，现在说一点 ，OK。那今天本来邀请那个书法跟我们讲说，那有那么好的晶片，那我们接下来下一步要做什么？那看起来时间已经不够了，对不对？那当然会后如果还有什么要问你的话，我们现场有很多老师啊，吴老师、林老师都还在 ，OK， 然后大家可以问他们 ，OK， 在使用上面的问题。然后当然今天有新朋友嘛，如果想要知道怎么开始这个生意的话，当然你可以找现场所有人 ，OK。好，那今天的说明会大家就到这里 ，OK。那